嗨，大家好，欢迎来到牛妈冲冲冲。你知道吗？打呼噜真的有可能跟你的生命有关。很多人以为打呼噜只是吵，但它其实可能和高血压、心脏病、中风，甚至更严重的健康风险有关。更可怕的是，你睡着的时候根本不知道自己有没有停止呼吸。先说明一下，这个视频不是广告，我也不是医生，我没有卖任何产品，也没有任何合作。本视频分享的是我们家庭的真实经历，只用于健康科普和经验分享，内容不能替代专业医疗建议。如果你有类似的情况，建议咨询专业医生。我之所以想拍这一条呢，是因为我发现真的有太多人不知道这个问题，也不知道原来还有这样的机器可以帮助改善。在这个视频里，我会分几部分跟大家讲，你也可以直接跳到你最感兴趣的那一段。我相信很多人都会打呼噜，我们以前也跟很多人一样，觉得打呼噜嘛，可能是太累了，或者喜欢喝酒，或者有点肥胖的人才会打呼噜，就是睡觉比较吵而已。但后来我才发现，很多人跟我们刚开始一样，并不知道有些打呼噜不是声音问题，它可能是在提醒你，睡觉的时候呼吸并不顺。而且这个问题其实不少人都有，只是很容易被忽略。还有一个很现实的情况是，你自己睡着的时候，就算打呼噜，有时候吵到把自己吵醒，你也很难意识到自己的呼吸有没有问题。就算是枕边人，也不一定那么容易发现，因为大家都在睡觉，很多时候就是在不知不觉中发生的。直到有一次，我被我老公的打呼噜声吵到完全睡不着，我就想着不行，我得把它录下来，让他自己第二天听一听到底有多吵。结果我在旁边录音的时候，我就发现一件让我有点吓到的事，他会有一段时间完全没有呼吸，不是呼吸变小，是真的停住了。然后过一会儿他会突然憋一下，好像就是把自己憋醒一样，大喘一口气，再继续睡。但他自己其实并没有醒过来，也完全不知道发生了什么。就那一刻，我觉得这已经不是打呼噜吵不吵的问题了。这里我也先说明一下，关于我老公的情况，也是在征得他同意的情况下分享的。他也觉得，如果我们的经历能让更多人意识到这个问题，哪怕只是一个提醒，也是有意义的。后来呢，我们才知道，这种情况叫做睡眠呼吸暂停。人看起来是在睡觉，但身体一整晚都在反复的缺氧，反复的自救。时间久了，影响的不只是睡眠，还有精神状态、心脏负担，甚至长期的健康风险。所以从那一次开始，我们就决定认真的去看医生，把这个问题弄清楚。也就是从这里，我们才走到了后面的睡眠检查。那接下来我想简单跟大家讲一下什么是睡眠呼吸暂停。睡眠呼吸暂停简单说呢，就是人在睡觉的时候，呼吸会反复变浅，甚至短时间完全停止。最常见的一种情况就是你睡着之后，喉咙和舌头周围的肌肉放松，呼吸道变窄，空气进不去，身体就会开始缺氧。每一次缺氧，大脑和心脏都会被迫拉你一把，把你从深度睡眠里拽出来，哪怕你自己完全没有意识。所以很多有睡眠呼吸暂停的人看起来是睡了一整晚，但身体其实一整晚都在紧张的自救。时间久了，这种反复缺氧、反复被打断的睡眠就会影响到你身体的各个方面。比较常见的包括你白天特别容易累，注意力不集中，记忆力下降，早上醒来呢头痛，情绪也会变差。长期来看呢，这会增加高血压、心脏病、中风、糖尿病等风险。这也是为什么医生并不会把它当成一个小问题。那什么样的人可能需要留意一下这个问题呢？很多症状其实都很日常，就是因为太日常了，所以很容易就忽略。比如你睡觉经常打呼噜，而且声音比较大，还有睡到一半就容易憋醒，或者突然大喘一口气，
或者是你明明睡了7-8个小时，但白天还是很累，早上的时候经常口干、头痛，白天容易犯困、注意力不集中，这些都不代表你一定有问题啊。但是如果你同时出现了好几条，真的可以考虑跟你的家庭医生聊一聊，看看要不要进一步做检查。这个关于睡眠呼吸暂停的这2份资料是医生发给我们的，上面也清楚的列了就是你常见的这个症状，就比如说你缺乏精力，晨起的时候头痛，夜尿频繁，抑郁，白天过度的嗜睡，夜间气喘或者是有窒息感，还有就是胃食管反流以及打鼾。像我老公他主要就是白天的时候就有点累嘛，就是感觉缺乏精力，还有就是他胃食管反流，他经常要吃胃药，还有就是打呼噜鼾这个事情。然后风险因素就是肥胖，一般 BMI 大于30的，高血压，还有就是脖子比较粗大的，还有就是一般男性可能比女性更容易有，还有吸烟的人，喝酒，使用镇静剂，可能家族史啊有遗传之类的。这边不是我乱说的，它这里真的是有些数据显示的，就是它可能30%到83%的高血压患者都患有这个睡眠呼吸暂停，还有就是65%的中风者都患有那个 SDB。 然后通过戴这个 CPAP 的呼吸机呢，可以降低心血管问题，也可以降低血糖水平，改善胰岛素的敏感性。那你用一个呼吸机能改善这些东西，肯定比你得了病再去医院治疗要好很多。那接下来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在加拿大我们做的睡眠检查大概是怎么回事儿，主要流程是什么。一般呢是先去看家庭医生，告诉家庭医生你有睡眠呼吸暂停的问题，然后家庭医生会帮你 refer 介绍你去一个专门做睡眠测试的一个诊所，也就是去做一个 sleep study。 家庭医生 refer 你到专门的睡眠诊所去做测试，这些在安省来说，你有 OHIP 的话都是可以 cover 的，所以就是免费的。一般预约了之后，等待时间长短也不一定，要看你那个地区做的人多不多。一般有些时候有些人预约了，但是他临时取消了，可能就空出有名额给你，可能就很快就等到你了。所以这个你要根据实际情况来看，但是一般都不会等待太久的。去做这个睡眠测试的人也挺多的，包括我有一个朋友也说他那边做的人很多，然后大部分都是老年人啊，男性偏多，说明这个问题其实在加拿大来说是比较普遍的。就像我之前讲到的，就是它跟很多比较大型的病都是有关的，所以这边的医生还是挺重视这一点的。政府也有出钱来资助大家来买这个机器。我老公当时呢是一共做了2次睡眠检查，第一次呢主要是确认你有没有睡眠呼吸暂停以及它的严重程度。检查呢通常是晚上去，他好像是晚上9点半去，早上好像5点半就要起来，你就理解成在诊所里睡一觉。睡前呢，工作人员会在你身上贴一些监测的设备，用来记录你整晚的呼吸、心率、血氧，还有睡眠阶段。我老公当时做完就是感觉他根本就没睡着，因为他贴着东西嘛，又是陌生环境，他觉得不舒服。但其实只要你有睡着一小段时间，这些数据通常都已经足够医生来判断了。在报告里，医生会重点看一个指标，它叫做 AHI， 它的意思就是你每睡1小时出现多少次呼吸暂停，或者是呼吸明显变浅。我老公他第一次测试的结果是1小时有53次呼吸暂停。我看到就是医生给我们的那张就是分级表里面30次以上就已经属于重度的睡眠呼吸暂停了，所以他的情况属于一个比较严重需要认真对待的状态了。隔了一段时间之后呢，他又去做了第2次睡眠检查，这次目的就不一样了，他就是根据他个人的情况来试戴一个呼吸机来调整一些设置吧，看什么样的机器什么样的参数对他来说是最合适的。然后呢，我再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在加拿大是怎么把这台机器配到手的，以及它的费用
怎么报销的。当你做完这个睡眠测试之后呢，医生会给出一个诊断，通常会给你一个处方，他直接就 email 给你，大概是在做完你睡眠测试的6个星期之内吧，他会发给你一个列表，上面是他们合作的器械的机构，专门配这个机器的。当时呢，我们就选了一家离我们家比较近的店，去那里就可以选一下面罩啊，还有一些配件啊，然后把机器带回家。费用这一块很多人最关心，因为这个机器真的不便宜。但我们这边呢，政府是有补贴的。比如说我们所在的这个安大略省来说，当时政府是补贴400多。特别提醒一下，政府这补贴400多块钱是有使用条件的，就说你在拿到机器后前7天之内，必须每天至少佩戴4个小时以上。机器呢会自动记录使用数据，政府呢就通过这些数据来确认你是真的在使用。如果达不到这个使用要求，那政府那一部分可能就不报销了。然后机器整体价格大概是1200多，所以剩下的800多我们是自己先垫付的。然后我们拿着购买的收据，还有医生的处方，再去走公司保险的流程，自己去 claim 保险。加拿大很多公司都有一个叫做 Extended Health Benefits， 对这种医疗器械都是可以报销的，但具体能报多少还是要看每家公司的计划。我们那个保险是 Sun Life 的，他最后把800多全都报回来了，所以这样算下来，这台机器对我们来说基本上就是自己没有额外花钱，等于是免费就拿到了。我分享这一段呢，就是希望大家知道，在加拿大，如果你或者是你的家人有类似的情况，就可以先去找一下这个家庭医生咨询，再了解一下自己的省补贴和公司保险政策。不要一听这个机器很贵就不想尝试，但其实可能最后你自己花的钱并不多。那接下来我们就直接来看一下这台睡眠呼吸机的开箱。这个机器整体是装在一个黑色的袋子里的，打开之后最主要的就是这台白色的主机。主机其实不大，一个手就可以拿起来，放在床头柜旁边完全没有问题。直接插上电源之后，它就会亮灯显示信息，操作都挺直观的。其实这个机器的工作原理也很简单，它就是那个机器持续送出比较微弱的正压的空气，像一个小气泵一样，就防止你的喉咙塌陷，堵住气道。它不是给你代替呼吸，而是帮你呼吸的更加顺畅。每个人的设置的参数就不一样，像我老公他这里写的这个压力 pressure 是13，医生要根据你做这个睡眠测试测出来的数据，然后帮你设置一个属于你个人定制的一个参数。这里我想说一下这个面罩，因为这个其实是整个机器里面最重要的一部分。面罩是单独用袋子装的，上面标注了尺寸。我们当时选的是 M 号，因为每个人脸型不一样，所以有不同的 size 可以选。买的时候工作人员也会现场教你怎么佩戴，其实都不复杂。我老公选的这种是鼻子和嘴都可以呼吸的全脸的面罩，一端呢是要接这根比较粗的管子。这个面罩一般他建议半年左右就更换一次，我们的公司它的保险是可以报销的。然后就是这根管子，它一头接主机，一头是接这个面罩。管子其实是挺长的，所以机器放在床头柜旁边，你躺下睡觉，活动范围是完全够的，不会觉得被限制住。这台机器呢也是带加湿功能的，所以它旁边会有一个装水的这个小水箱，水箱是从主机侧面这样斜着插进去的，上面有一个 Max 的水位线，只要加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这里注意的就是你只能用蒸馏水。冬天因为开暖气比较干，有时候可能半夜水就用光了，但没关系，每天睡前加就行。夏天湿度高一点，可能几天才需要再加一次水。这个水箱的作用其实就是给呼吸的空气加湿，它不是喷水，而是让空气里有一个水汽，这样就可以防止你口干、喉咙干，也减少鼻子的不舒服或刺激感，睡觉的时候就会更舒服。机器后面这个位置是 filter，
它一共配了有12个，一共有6个袋子嘛，每个袋子里有2个，大概1个月换一个吧。这个东西是个耗材，但我们那个保险也是可以报销的。还有就是这个黑色的防滑垫，这是我们额外花20块钱买的，主要是担心睡觉翻身的时候不小心把机器再拉到地上，因为机器如果是你自己摔坏的，它是不赔的。这个垫子本身是防滑的，上面呢有一些凹槽，就是有时候加水的时候漏一点水也不会流到桌子上，算是对机器的一种保护吧。这个机器呢，你需要做一些日常清洁，但是也不复杂，主要就3个东西。第一就是这个面罩，贴脸的那一圈，你可以每天就是简单的擦一下，1个星期啊冲洗一次。再有就是这个管子他说1个星期冲1次就可以，然后就自然晾干里面的水。第3个就是水箱，也是1个星期清洗1次，基本就这3样。机器本身它会显示一些简单的数据，比如你昨天晚上用了多久啊，面罩有没有密封好。它这边有一个 app 可以直接扫码下载， app 的数据主要就是给你自己看的，同时机器的数据也会同步到医生那边，他们也会根据这些数据来安排之后的检查，看情况有没有改善之类的。还有一点我觉得挺实用的，就是这个机器本身是属于医疗器械，它配的这个袋子可以直接随身带上飞机，它并不算在随身行李的额度里，所以如果你有出差或旅行的需求，带着它出门其实也挺方便的。我们大概是1月中下旬拿到的这台机器，现在已经使用了2个多星期了。刚开始戴的时候肯定需要一个适应期，毕竟你头上多了一个东西，但这个适应我觉得更多的是心理上的，戴几天就习惯了。从我老公他那个 app 数据上来看，他呼吸暂停的次数是明显的减少了，而且我在旁边的感受也很明显，现在基本上听不到以前那种很大声音的呼噜声了，更多是正常的呼吸声。他自己感觉白天的精神状态是比以前好了很多。当然我们使用的时间还不算很长，后面还是要继续坚持，再看看长期的效果。以上就是我想给大家介绍的关于这个睡眠呼吸机的全部内容。最后我想说的是，其实拍这个视频真的不是想推荐什么产品，因为我们也不知道什么牌子好，我也没有做过任何的 research， 其实就是医生给我们安排的，就是买的这个。我也不是想说你打呼噜就一定有问题，我只是希望大家知道，如果你或者你身边的人长期睡不好，白天容易累，又有打呼噜的情况，真的值得认真的检查一次。因为这些健康问题不是你不重视，而是你根本不知道它是一个问题。如果我们的经历能给你一些小小的提醒，这条视频对我来说就很值得了。最后我想给大家放一小段录音，是我有一天早上起得比较早录下的，我老公他睡着的时候带着这台呼吸机正常呼吸的声音，你可以听一下，相对于以前打呼噜来，对我来说是太安静了。希望这条视频能帮到你们，谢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